你将房门反锁也无用，想在宫中杀人灭口，实在是痴心妄想。请仙主好好享受吧。太史成，你怎么了？你头怎么这么烫？屋子有问题。哪里有问题？蜡烛。有迷烟。轻敌了，只要和清白扯上关系，任我有天大的本事，也一定会被束住手脚。仙主不是寻常女子，她女子蒙羞，牵扯的不只是她一个人。仙主将我捆起来，他们便无谣言可造。太史成，真难得你又聪慧又简单。屋子太暗了。仙主啊，仙主啊，仙主啊！好热。我们要不要把窗户纸弄破？什么？仙主，快来帮忙！迷烟散掉，人会好些。我中了迷烟，没力气了。仙主，快过来！通风之后会好很多。我扶仙主过来。太史成，得罪了。
县主，我对不起十五公主，此事请责怨我一人，莫牵连我爹娘。县主，王赵两位小娘突然呕血不止。去赵楼顺了，喂下药丸，点刺右手烧伤，中冲，挤压放血，快！是。来不及了。酱汁有毒，是生川巫毒。白天封了，接触过这些吃食的人全部带走。是。县主方才和王三娘一同吃了这些饭菜。县主并没有吃切块，县主的杯盏很干净，并没有聚散酱汁。我没碰这道菜。县主。王家小娘迟迟未归，王夫人寻到楼下了。麻烦。不能所有人都被拖住，你先带人追查下毒之人，从后门走，快！是。你也要走？不走难道留在这里被他们纠缠？三位闺女在此暴毙，不能不管。你想留在此处应对？与其在这儿做无谓纠缠，不如抓紧时间追凶。女儿，快走！来不及了。我刚才说的话，太史还记得吗？什么？点刺右手烧伤，中冲，挤压放血。若血能从黑子变红，我便有救；若是不然，县主，县主，靠你了。女儿，女儿，女儿，我好好的女儿给你们送来了，才1个时辰啊，她就变成这个样了。无常县主，你能告诉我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吗？你女儿遭人毒害，我正在追查下毒之人。李佩仪。我念你是县主，我对你尚有一丝恭敬。我女儿她本不该来此，她是为了配合你问话帮你查案，却在你手里没了命。若不是你将她带到此地，她何至于此？你居然一副事不关己的态度。夫人，县主查案也是心切。夫人不妨先将三娘带回府中，还她清净，也让县主追查真凶，告慰三娘。查明真凶，查明真凶能换回我女儿吗？你们今天一定给上巡府口的所有人一个交代。王夫人想要什么交代？把他绑了，去圣上面前批。谁敢？县主，县主，县主，县主余毒未清，还是先休息吧。找到凶手，为公主报仇，你说的。县主总是这样以命相搏，在关心我。好不容易把你救回来，我不想是一场徒劳。太史丞昨日在周贺兰面前维护我，还没跟你说谢谢。
那周贺兰口出狂言，妄议县主父母是以下犯上，我只是做了该做的事情。看来端王府的事，太史丞也知道。15年前，端王府惨案震惊朝野，彼时我虽已入太史区修学，却也有所耳闻。不过周贺兰倒也没有说错，我无父无母，确实不知道阿爷阿娘被别人捏在手里是什么滋味。县主，太史丞已经知道了。凌宁就是那晚袭击我的人。如果黑衣人是凌宁，他去护送回纥王子，袭击我以顾四之，再杀刘特义，那他根本就没有时间杀害崔满树。凌宁是凶犯，但只是其中一个，而另一个凶犯比凌宁更隐秘，更无声无息。太史丞心细如发。就算黑衣销毁，若我坚持要为15公主验尸，公主所谓的遗骨也是瞒不住的。凌宁的死因，仵作也很快就能查出来。所以，县主是如何发现直指15公主的证据的？那幅绣图，只可能出自婉顺之手。不过，早在云车楼之后，县主就已经怀疑15公主是假死了吧？你不至于就连内司伯都不知情，我不相信那是个巧合。县主提早一步找到公主，是想干什么？我不知道。说实话，我不知道。如果婉顺想要回宫，我就带她回去，向圣上坦密一切，然后跪在兴庆宫前替她求情。若她想离开呢？每个人都要为自己做过的事情付出代价，公主也一样。你是要我把我最好的朋友押回去吗？若县主心意已决，品萧母是拦不住的。那你又何必赶来？拦不住，也要来。我奉圣上旨意助你查案，找到真凶，职责所在，责无旁贷。太史丞，你去面圣吧。现在就去将真相禀明圣上。你的问题我想好了，若婉顺想走，我就拼死送她离开，之后去向圣上请罪，用我一命抵婉顺一命，这是我的代价。你找到我了。婉顺用命才能逃过的这条路，终究还是有人要去走。有一事，我得向县主坦白。那日宴席前，我见过15公主，见过公主。太史丞，
我有一事想请教。臣不敢。太史丞觉得，天上星是否真的能观人间事？臣只知星辰不会引发纷争，人却会借星象生事。那在太史丞看来，上元节这番风波，到底是有象在先，还是借象生事呢？事有因果，物有本末，公主安好才是最重要的。太史丞都知道了，看来太史丞并不信命。臣相信，只是我等凡人，只有在命中之时，才能看见命运的模样。多谢太史丞。太史丞看到那封密折了，想必也料到此事是我与公主同谋。我的确在公主府中找到了与密折有关的线索，但仅凭公主是无法将密折送到圣上书房的。可惜圣上就算看到如此恶兆，依旧没能转还心意。恭喜太史丞！何来恭喜？太史丞当初同意助我查案，也是想借此机会帮圣上找到呈送密折之人吧。如今公主案告破，太史丞想查的事也水落石出，岂不可喜可贺？圣上认定此事，一切皆是凌宁教唆公主所为。太史丞，律法和情义如何兼得？法者，知之端严；君子者，知之远远。我虽乖张古怪，不是君子，应该也算不得小人。我对县主并不了解，无从判断，也无意指摘。耕地者有耕地者的心，深宫中有深宫人的难。我不过是有些遇事傍身，耍些聪明伎俩，占了些偏爱，才从地上站起来。晚睡是另一个我，一个没能站起来的我。圣上已下令厚葬十五公主，谥号赵思。圣上还是爱重十五公主的。连我都知道，何为爱重？采银魄而登霞溪，掩浮云而上正。幸好，他已经去了他想去的地方。太史丞不是什么法理无情之人。我知道那日从寺庙回来，你没有去面圣。给阿爷看病的钱，弟弟读书的钱，家中修灶台的钱，东起买炭添衣的钱，这些信里基本上都是家里要钱，含笑给钱。那家人在装穷压榨女儿，你一袋钱买这些信，就是在助长他们讹诈的习气。你再看看这信上有没有说点别的？他出宫以后要去哪儿？需不需要父母接应之类？余下还有许多未打开的，待我一一看完，就算有，也不值那些钱。这羊肉好嫩，太史丞尝尝。我给韩笑家的是上贡的银饼，一旦拿到市面上，就会有人报关，钱很快会回来，所以这些信没花钱。我去京兆府和长安县衙都查过了，这半年来没有韩笑入籍的记录。这位是？不关你事。哎，认识韩笑吗？壁上花那事儿之后，谁人不认识他呀？除此之外呢？他在出宫之前也是我曾帮扶过的人。钱是你借给他的？可不是嘛！出宫前还欠好大一笔呢，幸亏呀，这宫里给的安置费够丰厚，才将将的把本金给还上。那利息呢？那只能算了呗。
哎呀，我这一天天干的，净是些赔本的买卖。赔本的买卖为何要做？我心好啊，都是苦命的人，遇到难处了，总得帮扶一把，不是？真是好心。那他出宫之后，你可又帮扶过？县主说笑了，掖庭局只负责将宫人送到寺观处安置，任他们各有去处。这去向为何，掖庭局从不过问，怎么会再见到呢？啊，硬要说起来的话，还真见过一次。切，你是想说那日的宫墙里？我开个玩笑。你也想被嵌进宫墙里养花？小的错了，县主饶命。我可以饶你，可是有人想要你的命啊！县主吓唬我。这条项链坠子，见过吗？哎呦喂，这可真是个好东西啊！虽然不曾见过，但想必是哪位妃嫔的宝贝吧？上寝局的红芍说，这东西是你送给她的。我呸！那个不知轻重的贱婢，此等物件岂是我们这种人可以有的？可是他说的清清楚楚，是掖庭局监座胡达托人送给他的定情之物。县主，我贪财也好色，可是贪财在好色的前边，惜命更在这贪财的前边。县主尽管带他来与我对峙，也让他把掖庭局的内侍一个一个确认，找到他说的那个中间人。这时辰也不早了，近日因为韩少姑娘的案子，圣上广开天恩，准备再放一批宫人出宫，奴婢还有许多差事要做，无法奉陪二位，见谅，见谅。那胡监座若是有什么一时想不起来的，也别忘了来内业局找我。自然配合县主办案。你不喜欢读书，为何用这么多书做摆设？我自然是爱读书的，这些都是平日里我常看的。县主慢走。胡达这趟差事要出宫，太史丞也注意到胡达的马车套上辔头了。我刚查看过了，他这院子里没有艾草。他房间熏香淡雅，他可看不上艾草，是有人故意把韩笑的死引到胡达身上。活该，他那个样子，连我都想揍他，肯定得罪了不少人。什么借人钱财，不过就是私自放贷收高价的利息。我得查查他一个从九品监座哪来的这么多钱。他的书架第3层有一卷礼记，如果能拿到的话，里面应该会有东西。礼记？整个书架只有那一卷书被翻动过，我想应该不会是因为他喜欢看。太史丞先回吧，跟踪胡达就不劳烦太史丞。今日无需值夜，我同县主一起去。平人无聊得很，太史丞随时可以回去。关心也是一样追踪星辰踪迹，有时候几个月才会移动毫厘。原来太史丞才是行家。不过这胡达既然着急出宫办差事，为何不慌不忙地吃起酒来了？不对，坐这儿的人呢？这绣红楼实在是奇怪，天井里挂着的丝绢，像迷魂阵一样，感觉四处都藏了人。那些丝绢的颜色大有讲究，是为了聚气纳财。不止这些，还有厅堂门边的松柏、房梁上的桃木剑，这些与绣红楼装饰格格不入的摆放用物，都是为了开运聚财。什么绣楼会连一根线头毛絮都看不到？你还记得水渠里的脂粉吗？这么多脂粉，
这炉中绣娘应该不少。不，绣娘很少会施粉黛，因为脂粉会落在绣绷上，污染绣件。县主的意思是，这绣红楼只是被布置成了绣楼的样子。这人呐，命数如何，不光要看生身父母，还得看再生父母什么来头。这胡达就是因为给自己找了个有钱的义父，才能在宫里放贷，谁也不敢惹他。义父，西京富商孙之望，是西京百姓所说的孙八方。就是他。听说这人极为看重八字命理，西京城的大师他几乎都找过。连义子都难逃命数，这干爹也不能随便认。你们记不记得胡达曾经说过，韩孝出宫前只勉强还上本金，剩下的利息被他一笔勾销了。做生意的，再有钱也不会随便把欠账抹掉，做赔本买卖。欠下的债自然是要还的，只不过是看怎么还。胡达除了放贷之外，还给出宫的宫女介绍营生。他是要这些工人做工赚钱来还高利贷。对。我打听到韩孝出宫前因为还不上钱一直寝食难安，后来胡达给他介绍了一份营生，这才踏实下来。有没有可能，就是去了绣红楼？哎，你还不快滚，非逼我报官呀？不必麻烦，我就是官。官娘子，您来正好。就是这个江湖术士骗吃骗喝的，骗到我们醉仙楼来了。你是哪儿来的仙长？为何在此作乱？神南山下，无望仙长。什么仙长？他就是个骗子。有话好好说，发生何事了？半个时辰前，这个人大摇大摆地走进我们醉仙楼，哎，我赶快上去迎接呀。客官。想用点什么？今天店里有活鱼。哥，是吗？不是，我手里举什么？不知道呀。歪门邪道的术士，骗吃骗喝的。仙长为何叹气啊？仙长，请坐。请。方才看出了什么？能否指点一二？镜花水月皆虚妄，繁华万古转头空。此店处处冲煞，店主今日坎坷，终夜难寐，邪祟作乱，破命伤财，不日还将有大灾。仙长，我家主家呀，最看重的就是布局。您看这里摆放的，哪个不是吉祥招财的东西？店里的生意呀，好得很呐。就是。若真是看出些什么，还请仙长明示。就你了。从伤痕的形状来看，像是用鞭子抽打所致。哭哭啼啼的真扫兴，我来陪郎君。新来的吧？
你就不怕吗？怕有什么用？总要讨生活，扭扭捏捏大闹一通，不如找个好倚仗。有趣。那你愿不愿意陪我玩个游戏？那郎君要先和我玩游戏才行。哎，郎君要玩什么游戏啊？郎君的玩具真特别。那也没有你这小女子特别的。该我了。嗯，好啊。郎君可记得含笑？记得。是你的名字吗？郎君答错了，该罚。去哪儿啊？哎，卢正脸。郎君好生小气。有意思。好的呢，抓住！出事了！圣上亲赐灵佛在此，见符入见圣上，让开！哼，从未听过。好大胆子！上！跑啊！怎么不跑了？疼不疼？嗯，疼不疼？你可以拿走我这只眼睛，但你这条命我得拿走。你是内卫，来这里干什么？想不通吗？想不通就跟我回内业去慢慢想。绑上石头，沉下去。谁都没有见过这个人。可他是宫里的人，要杀吗？他活着，咱们都得死。做得干净点儿。县主，这也能被你找到？内司伯说，县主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就喜欢一个人在这待着。你还不如说是打卦打的，我根本没有这习惯。汉使臣应该不会是来安慰我的吧？
县主15年前便随内司伯在内业局查案，查到临近真相时，失去了所有线索，恐怕早已司空见惯。话虽如此，你好歹也做做样子。是小母疏忽了。算了，你也没那份心思。找到新线索了。在太水区观星时，有时也会失去星辰的踪迹，但星辰运转有其轨道和规律。若是一时在天空中消失，只需去它来时的路上寻找，它总归会回到那里。查案比星辰要复杂得多，但道理应该也是一样的。若是案件一时失去头绪，那就去原点寻找。你也想到这个了？这一切的原点，就是宫墙上开出了那朵花。楼绰。我们原本在调查了韩啸之死，是楼绰故意把疑点引向胡达。杀死胡达的地方在秀红楼附近。若真如楼绰所说，他是因为嫉恨胡达才杀了他，为何要等到韩啸死后3个月，我们开始调查壁上花时才动手？他可以把韩啸神不知鬼不觉地埋入宫墙中，没必要大费周章地杀掉胡达。楼绰一定还有话没说。我就知道你不是空手来的，还不交出来！老鬼头知道你要来找我，肯定会让你带着透花瓷。走吧。顾思之怎么样？仍是背痛难解，不过毕竟伤了几个虚翼，暂时把他扣起来了。让他歇段日子也好。命人好好照应，谁敢对顾思之怠慢，就一一记下，待我办完此事再和他们清算。是。县主这是要提审谁？乱打听什么？我要去审楼绰。从此刻开始，楼绰有任何闪失，全算在你头上。我不知道你们背后的人是谁，但我知道你是谁。不管你是不是他们的人，楼绰活，你才能活。你撒谎了，你没有伤害韩啸，是你救了他。谢谢。县主可曾见过刘星？当然。那县主是否知道？流星为何会从空中坠落？星辰若要沿轨道运行，不光是只靠自己，而是被周围的星辰所牵引才能安稳运行。若是没了那份牵引，便会从空中坠落，被烈火燃尽，化为齑粉。县主既找我协助探案，那我便是那颗牵引着你的星辰。不光是我，内司伯、五人、顾思之，还有许多人，都与县主相牵引。县主往后不必再用伤害自己的方式查案，我作为你的同僚，也会帮你想其他的法子去解决问题。你受伤，是我的失职。多麻烦？我不怕麻烦。你这是把太史城怎么了？县主。我没事，你们休息吧。是太史城来了。进来坐。说完就走，不扰县主兴致。
自打御书房走水，县主一直告假不出，我想也没有什么需要我的地方了。我打算把灵符归还圣上，也来跟县主说一声。喝一杯。我昨日在西市见到碧柔了。她回西京了。对，但她看起来很奇怪。不想让你看到。是。她一直觉得对不起你。她是有良心的人，有良心的人就会活得很累。那你呢？我看太史城是够累的。绣红楼一事，你已经经历了，圣上应该也经历了。15年前，也是一个月圆夜，我生病留宿宫中，家中却突遭灭门，府上上百人口全部被杀。大理寺说他们尽力了，师傅说内业局尽力了，淑妃说圣上尽力了，可怎么才算尽力了呢？太史城不必同情我。我只是想说，我没有尽力。你今夜来同我告别，也算有始有终。这大半年，感念太史城相助。夜深了，我不送。县主，你可以说圣上是在袒护那些人，但圣上也确实是用按下真相的方式保下了你。或许在圣上那里，正义被伸张的方式不只有你认定的那一种。怎么说的像是我不懂事了？内司伯、五人、顾司职，还有我们都是和你一起的。跟我一起只能被拖累，你这灵符终究是要还回去的。县主还是信不过我。天下无不散之筵席。太史城，我敬你。现在，县主可以信得过我了吧？我与无灵符可以归还，愿与县主共进退。其实县主与平日表现的并不相同，与旁人所说的、所想的也完全不同。萧某不敢说多了解县主，但还是知道你的为人的。多谢太史城。叫我太史城，那就还是信不过我。萧兄，圣上已下诏征斥工人出宫一事，往后出宫的工人会得到更妥当的安置，那些被害的工人家里也会得到抚恤。恒王的封号已被褫夺，吴越碰杨侍郎等家人也尽被流北。顾县也得以官复原职。这是用9条人命换来的。
我破了案，却什么都没有守住。一切都结束了，我妹的在天之灵定会感念三位。这是碧柔死前托我转交给你的。碧柔告诉我，那日桃枝得知他们要去做工，却说不清要做什么，要去哪里。他放心不下，顾不上告诉你，就同他们一起上了马车。碧柔一直觉得是他害死了桃枝，他本想找到你亲自道歉，却始终没有勇气。桃枝一向这样，正直、热心，不愧是我妹妹。是怪我们去得太迟了。县主不要这么说，若不是你们全力以赴，恐怕还有更多女孩子受害。就算知道结局，那日他也一定会同他们一起上车的。若非家人来信，我还不知萧兄已命人帮我妹妹在家乡选了一块上好的墓地，让她永享安宁。多谢萧兄。萧母能做的也只有这些。那日在豫州太过冲动，多有冒犯。顾兄保重，我们等你回来。保重。申时2刻，庞二郎为柳英儿送出彩头，国色天香。萧兄之前曾说过，太史局会派漏客生去宫中及宫外各王府检查校订，太史局会有这些漏客生的记录吗？会有。 15年前，为端王府校订漏客的漏客生，也能查到。这不确定，毕竟过去了这么久，不知道是否还有留存。既然不知道，那便可能会有。劳烦萧兄帮我查查。 怎么样？时间太久了，已经没有记录了。果然是过去太久了。多谢萧兄。县主是如何发现阿好是女子的？方才与她过招时摸到手腕，便确定了。女子骨相与男子不同，这是伪装不了的。但我知道，太史丞早我一步。 我是通过他起身的方式发现的。萧兄，所以我们谁赢了？县主先抓到的人，自然是县主赢了。萧兄先选对了人，还是算你赢？那就算平手。王才女的病历记录不能带书，我都抄下来了。 就这些，
这一页纸就是他半年来看病吃药的记录。果然未有身孕记录，风寒身故。一个人活了20年，只留下风寒身故这4个字。负责他的医政怎么说10天前回乡省亲了。既然如此，我们直接去问问王才女好了。哎，特意安排的，这才像样。皇陵重地，不得擅闯。你看我像是擅闯吗？福昌县主，这位是王才女的表亲，娘子英年早逝，圣上费尽心力才找到她的亲眷，并特许她前来拜见。娘子已经入殓，不日就将下葬。若是吊唁余归，县主还需有许可才行。圣上悲悯，王才女听眷就是许可。哎，爆花易燃，要小心火烛。是松木的爆花，防潮除味。不过天太热，放这些也无济于事。死前遭受痛苦，面部狰狞扭曲，尸体才会呈现出这样的表情。请孝兄帮我记录：双目圆瞪，牙关紧闭，肤色发青。看来王才女的病历没有如实记录。不是死于风寒。风寒而死的尸体，肤色微黄，眼睛和口部都是紧闭的。还好有冰块降温，尸体腐坏不算太严重。尸体上没有明显的伤痕或是击打的痕迹，但皮肤上布满了红点，皮疹不像是表面的疹子，像是皮下的出血点。我还以为县主买腊梅饼只是为了祭拜呢。如果只是皮疹，热敷之后不会有变化。是外伤还是中毒？舌底发黑，是中毒。已经开始腐烂了，摸不出什么。看来王才女是死于毒杀。这种毒症状特别，若不验尸，恐怕根本就不会发现。但根据那2位工人所说，王才女生前并未结仇，何以会被毒杀？想要杀人，仇恨不是唯一的缘由。